盆景伴侣是什么？苔藓。这玩意儿最早开辟了地球大陆，它还源源不断地提供了氧气，并孕育了新的生命，可以讲它是植物界的祖师爷。在它的微观世界里也同样丰富多彩，它不单漂亮并且非常好养，泥土上薄薄一层就可以活得惊艳，在微景观里面频繁出现。在盆景爱好者眼里，它也是极佳的美化伴侣。铺之前先把盆土浇透水，方便苔藓和盆土的结合，然后铺上苔藓压实。苔藓喜欢温暖潮湿的环境，保证通风透气，散光养护。只要不太阳暴晒，定期给它浇水，保持盆土湿润，就可以一直保持绿油油一片。它可以有效防止盆土流失，还能防止盆土水分蒸发。大部分盆景都不能泡水，又要保持盆土湿润，它就能解决水分快速蒸发的问题，还能保持盆土湿润。有了青苔的衬托，这颗金枝玉叶也迅速变得精彩艳艳。只是寻常岁月